每年春风拂面、细雨纷飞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迎来一个庄严而又温柔的节日——清明节。在这一天，我们放慢脚步，走进山林间的祖坟、寺院里的牌位，或许还会在家中点上一炷香，摆上一碗饭菜，低头缅怀那些曾在我们生命中留下深刻印记的亲人。他们或许是已逝的父母、祖父母，或是远去的兄弟姐妹，甚至是未曾谋面的先祖。我们心中涌起的那份思念是那么深那么真，仿佛跨越生死的鸿沟依然未曾断绝。清明节是一个祭祖的节日，是中华文化中最重要的慎终追远的体现。我们常说饮水思源，不忘本，这份对祖先的感念不只是人伦道义，更是一种根植于内心的情感传承。但我们有没有思考过，清明节除了缅怀纪念和悲伤之外，是否还有更深一层的意义？在一次次跪拜和回想中，我们不禁要问，亲人往生之后，他们现在在哪里？他们过得好吗？我们除了悲伤和追忆，还能为他们做些什么？我们是否有一种方式，真的能说明他们脱离苦报，得到安宁？于是我们自然会想到佛教中的一位大菩萨——地藏王菩萨。我们都知道，观音菩萨是大慈大悲的化身，文殊菩萨代表智慧，普贤菩萨象征实践，而地藏王菩萨则是佛教中最贴近幽冥众生的大愿行者。他的誓愿是地狱不空，是不成佛众生度尽，方正菩提。这句话不是口号，而是一份震撼天地、贯通三世的大悲愿力。也正是这句话，在每一个清明节的时刻撞响我们内心的钟声，因为我们知道，我们的亲人若未得度，或堕恶道受苦，就在地藏菩萨守护的地方。我们无法亲见地狱景象，也不知他们业力轻重，但我们可以从佛经中找到一种方法，一份希望，一条我们仍能为亲人做点什么的路径。而这条路径正是地藏菩萨早已为我们指明的。救亲的念头是最初的发愿之因。在地藏菩萨本愿经中，有两个特别感人的故事，一是婆罗门女救母，一是光目女救母。这两个故事几乎成了所有佛子认识地藏菩萨最初的起点。婆罗门女见母亲堕入地狱，生大悲心，广设供养，礼佛祈愿，终感应佛陀开示，母亲得以脱苦。这位婆罗门女正是地藏菩萨的前身。而光目女在母亲去世后，得知其因不信佛法而堕恶趣，于是誓愿行布施诵经，回向母亲，并发愿：我今为母，救济苦难，愿未来世中能广度众生。这是何等深重的孝心，也是何等广大的愿力。我们在清明节追思父母祖先，正是这种心情的延续。我们不仅在缅怀他们的恩德，也在希望他们得度，得到真正的安乐。这份心念看似平凡，却是地藏愿力的种子。清明节是我们与地藏菩萨心愿相应的时刻。我们常常在清明节里焚香诵经，或写牌位、点灯、放生、供佛布施。这些行为表面看是祭拜亲人，实则也是在与地藏菩萨的宏愿同频共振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在地藏法门中有一个核心精神：代亲发愿，为亡修福，回向众生。而这正是清明节的祭祖真意。我们不仅是为情而祭拜，更是在愿中修行。我们不仅是为亲人祈愿，更是为一切幽冥众生积福。我们不仅是怀念过去，更是在开创超度之道。在这个节日里，我们成为佛法的实践者，也成为地藏愿行的传递者。每一声佛号，每一次供灯，每一段经文，都是我们以微小之力与地藏菩萨同愿同行。地藏菩萨早已具有成佛的资粮，但他不愿圆满，是因为他发下重誓：地狱未空，我不成佛。这句话在我们耳中或许已听过无数遍，但在清明节的这一天，它却特别刺心，特别真实。因为我们终于意识到，我们所念念不忘的亲人，或许就正在地藏菩萨照拂之处。我们所难以割舍的情缘，或许就是他还未成佛的原因之一。我们自己的烦恼与生死，或许也是他愿度的众生之一。这一刻，我们对地藏不成佛的愿望，不再只是感动，而是深深的觉醒。原来
我们也可以为这份愿力尽一点心力。清明节不只是追思，更是修行的开始。我们太习惯了清明祭祖的形式，献花点香、跪拜烧纸，但若没有内在的修行，这一切终究只是形式。我们若能在这一天真正发愿念佛诵经，回向布施，我们就超越了悲伤，进入了菩提。佛法告诉我们，心静则土静，心念清明，愿力真切，便能感召佛菩萨慈悲护佑。清明节不是悲伤的节日，而是希望的节日；不是断裂的象征，而是慈悲的连接；不是结束的祭奠，而是超越生死的起点。我们总说佛菩萨慈悲，愿力广大，但在众多的菩萨之中，地藏菩萨的愿却尤其让人感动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愿来自孝心，源于救亲。这种发心和我们每一个凡夫众生都息息相关，尤其是在清明节这个时节，更能引发我们的共鸣。地藏菩萨不是高高在上的神明，而是最懂我们人情的菩萨。他的愿不是遥远的宇宙愿景，而是发于我们最真实的情感，对父母亲人深沉的爱与不舍。而这一切，佛经中早已清清楚楚的记载。我们翻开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，最早出现的是一个感人的故事。很久以前，有一位婆罗门女，她的母亲生前不信佛法，还常造口业，杀生嗔怒。母亲死后，婆罗门女忧心忡忡，日日为母悲伤，心想：我的母亲现在在哪里？她会不会堕落恶道，受尽痛苦？于是她便发愿广修供养，用珍宝香花供佛，礼拜诸圣，恳请佛陀慈悲开示。后来他因供养而得神通力，在定中看到母亲果然堕入地狱中受苦，状如火焚，悲惨难忍。婆罗门女泪流满面，发大誓愿：我母若能脱离地狱之苦，我是终身修行佛法，广度众生，使他们都不再堕恶道。佛陀告诉我们，这位婆罗门女正是地藏菩萨的前身，而她为母发愿，不仅使母亲的度，也成为她度尽众生的初心。除了婆罗门女，地藏经还记载了另一个经典故事：光目女救母。光目女的母亲名叫月帝利，生前喜吃鱼肉，不信因果，也从不敬佛法。母亲往生后，光目女忧心忡忡，便将母亲遗物拿来布施僧众，又日日虔诚供佛，发愿回向。有一天，他在梦中见到地狱使者，告诉他：你的母亲受地藏菩萨感应，业障已减，转生人道。光目女听闻后，悲喜交集，立刻向佛陀发愿：愿未来世中，我若能度一切最苦众生，使其离苦得乐，愿我自身亦证菩提。佛陀赞叹他的大悲愿，并告诉他：你因救母而发愿度众，这是菩萨心行，未来你当成地藏菩萨，救度无量世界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我们每一个人只要愿意从孝心出发，为亲人祈福，回向修善，就能开启自己的菩萨之路。在世俗中，孝顺是中华文化的核心美德，而在佛法中，孝更是修行之本。大乘本生心地观经说得好：一切善法以孝为先。我们念佛诵经、布施持戒，如果没有孝心作为出发点，很多时候只是形式，但一旦出自孝念，修行就有了力量，有了方向。地藏菩萨正是以孝为起点，由救母而发愿度尽一切苦难众生。清明节是我们念亲恩、念死生的时刻，也正是我们修孝行的最佳机会。我们跪在坟前、供在佛前时，不妨深思，我们为亲人诵经的心，是不是能像婆罗门女一样恳切？我们希望他们离苦得乐的愿，是不是像光目女那样清净？我们能否也发个愿：愿我今生修行，不只为自己，而是为先人、为众生。很多人觉得修行是出家人的事，是坐在山中念佛打坐的事，其实不然。我们每一个人在日常生活中，只要发心为亲人行善修福、念佛回向，这就是修行。地藏法门的核心精神之一，就是代亲发愿。我们所做的功德，不是为自己，而是为已逝亲人求福祉，为还在受苦的幽冥众生求解脱。就像光目女那样，我们从为母救苦的起点出发，逐步扩大愿心，变为母为众，变小愿为大愿。这正是菩萨之道的起点，不是靠高深的佛理，
而是靠一颗慈悲孝顺的心。我们常说清明是悲伤的节日，是感伤的时刻，但如果我们理解了地藏菩萨的本愿，我们会明白清明节其实是一个充满希望的修行时刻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这是一个愿力启动的时节，一个孝心觉醒的契机。我们站在祖先坟前佛前，不是停留在哀悼，而是发起一种愿父母亲人离苦得乐，愿他们能遇佛法得超度，愿我今生修善行孝，来世不堕三途。这种发愿就是地藏精神的体现。我们不是菩萨，但我们可以沿着菩萨的脚步走下去。我们再回到那句震撼心灵的誓言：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。这不是一种执着，而是一种悲愿，是地藏菩萨对众生苦难的深刻体认。我们常怕地狱两个字，觉得那是恐怖遥远难以理解的地方，但地藏菩萨却把地狱当作他常住之地。他不怕黑暗，不怕痛苦，不怕业力的深重，只怕我们不愿回头，不愿修行，不愿学佛，不愿相信自己能离苦得乐。这才是真正的大悲，不是从天而降的施舍，而是深入最苦最黑暗的地方，以身承受，以愿引导。地藏菩萨不是用神通救我们，而是用愿力启发我们，启发我们自己念佛诵经、忏悔布施修行，从而真正离苦得乐。有人说我们只是凡夫俗子，怎么可能成菩萨？但佛经告诉我们，众生皆有佛性，只要我们发愿修行慈悲，就能成就无量功德。地藏菩萨也曾是普通人，也曾为母亲痛哭，为亲人担忧，是那一念孝心使他迈出成佛之路的第一步。今天的我们是否也能在清明节发愿，从此学地藏菩萨的慈悲，修他的愿力，为亲人修福，为众生祈福？如果能，那我们也已经走上了菩萨道。愿我们的孝心成就大愿，利益无边众生。地藏菩萨的本愿起于孝，成于悲，广于众。清明节是我们最容易触动孝心的节日，愿我们把这份感情化为清净的愿力，借助佛法的力量，真正利益亲人，利益幽冥众生。愿我们念佛之声穿越阴阳，照亮地狱。愿我们诵经之功超见仙人，离苦得乐。愿我们修福行善，回向众生，同登彼岸。我们不一定成为地藏菩萨，但我们可以成为他的弟子，他的延续。只要我们发愿，愿力不灭，众生中有得度之日。在现代社会，很多人把清明节当作一个祭祀的节日，扫墓烧纸，献花摆饭，认为只要做足行事，祖先自然会保佑后代。但我们若深入思考，真的如此吗？仅靠形式上的拜祭，是否就足以让亡者离苦得度？其实佛法告诉我们，真正能利益亡者的不是形式，而是功德与愿力。超度不是迷信，而是慈悲与智慧的结合。有些人对超度这个词充满误解，觉得那是迷信，是无稽之谈。但我们如果仔细阅读佛经，会发现超度不仅不是迷信，还是佛教中最慈悲最智慧的实践之一。在地藏经中，佛陀亲自开示，难言菩提众生起心动念，无不是业，无不是罪。意思是说，我们世人一念不慎，就容易造作罪业，死后堕入恶道者比比皆是。那他们怎么办？我们又该如何帮助他们？佛说，若有善男子善女人，于亡者7之日，为设斋供，行诸功德，念佛诵经，皆能令亡者得离苦去。这就是超度的本意，以我们今生有形之身，为无形众生修福回向，使其离苦得乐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活人的行为可以影响亡者的去处，这不是迷信，这是因果不昧的真实道理。清明时节，天地之气通幽冥，是阴阳交界的节令。地藏经说，每逢十斋日、7日、忌日、岁节等，设供修福，亡者皆得利益。而清明节正是中华文化传统中的重大祭祖节，在佛教的观念中，也属于极为殊胜的超度因缘。我们在这个时候，若能念一卷地藏经，回向先人，念佛100声1000声，发愿往生净土，写超度牌位，请僧人诵经放生，供灯行布施善行，对先人诚心忏悔，祈愿供养佛法僧3宝。那么这一切所积的功德，
透过愿力与佛力的加持，可以真实的帮助亡灵减轻业报，投生善道。我们别忘了，佛说《盂兰盆经》中，目连尊者就是透过供养僧众，为母亲消除罪业，脱离恶道。回向是佛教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修行概念，意思是将自己所修的功德，不为自己求福报，而是回转向他人，包括亡者众生乃至一切十方苦难之人。地藏经中佛陀强调，若能如是回向，众生虽堕三恶道中，亦能得脱。可见清明节的超度，若加入佛教的回向法门，就变得真正具足功德，充满意义。清明不只是让我们怀念逝者，而是启发我们正视生死这个生命最大的问题。我们终将一死，我们的亲人也都曾走上这条路。如果我们仅仅停留在悲伤与纪念，其实没有任何超越。而佛法告诉我们，死亡不是终点，而是轮回的转站。只有正信修行，断恶修善，发愿念佛，才是通向解脱之路。因此，清明节不只是给亡者扫墓，更是我们自己面对未来之死的觉醒。在地藏经中，我们读到很多有关地藏菩萨的大悲愿力，也读到很多关于如何利益亡者救拔亲人的方法。但很多人会问，我们不是出家人，也没时间整天念经，能做点什么才是对的？其实佛法不在于形式，而在于发心与实践。只要我们用真诚心发愿修福，哪怕是在平凡的信众，也能与地藏愿力感应道交，起到真实功德。念佛与诵经是最直接的超度法门。佛经说，一称佛名，灭80亿劫生死重罪。清明期间，我们可在家中设小佛堂，或在寺庙参与法会，每天念诵《欧地藏菩萨本愿经》，诵一遍极大功德。欧地藏圣号，南无地藏王菩萨；欧佛号，南无阿弥陀佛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这些都是殊胜的功德种子，可以回向给亡亲、冤亲债主、地狱众生等。不要小看一句佛号，它如种子入土，只要诚心，终有开花结果的一天。写超度牌位与供养三宝是传统且实用的功德法门。佛经中强调，供养三宝佛法僧是福田中最殊胜者。清明节期间，我们可以到寺院设立超度牌位，为祖先写下法名，供僧设斋。这些行为不仅是礼仪，更是开启福德门的关键。我们若用清净心供养佛法僧，将功德回向先人，即可成就大功德。放生布施印经是修福修慧的双重善行。地藏七放焰口斋僧等法会，助力无形众生得超脱。我们可参与法会，并以代亲修行的心态发愿，将所修功德全部回向。清明节的修行不只是一次性的，而应持续进行。佛教讲因缘果报，业力常随，功德亦须累积。我们清明节发愿不是一次性的仪式，而应当让这种代亲行善的慈悲成为我们生命的日常修行方式。我们不只是清明节祭祖，而是将修行融入生命之中，利益无边众生。我们活着的时候，能为亲人、为亡者、为众生做点什么，正是佛法给予我们的机会。地藏菩萨告诉我们，愿力可以转业力，慈悲可以度亲人。愿我们在清明节不只是扫墓烧纸祭拜，而是深入佛法修持地藏愿行，成为自己与亲人解脱的希望。愿这份功德如灯如炬，照亮三途六道，普度幽冥众生。我们总说清明节是慎终追远的节日，讲的是不忘本的道理，是对祖先的追思，对血脉的尊重。但我们若以佛法来看，清明节其实不仅是缅怀，更是一种修行，一种深入生命本质的修行。慎终追远不只是向外的礼仪，也是向内的觉醒。佛法讲自利利他，我们越是诚心替亲人祈福，越能触动自己的悲心与愿心。这种为他发心的慈悲之路，其实就是我们内在修行的开始。祖先是我们生命之源，修行是对恩德最深的回报。地藏经中，佛陀说，难言菩提众生，生时不知孝养父母，死后但作虚礼，恐难得利。这段话对我们现代人有极大的警示。我们很多人在父母健在时，忙于工作，
忽略亲情，等到他们去世才想起扫墓拜祭，甚至有的人扫墓只是为了形式或应景。但佛陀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孝顺不是在于是否烧了几张纸钱，而是在于我们是否发心修行回向功德，帮助父母祖先离苦得乐。我们若能在清明节念一卷经，放一次生，供一次灯，拜一次佛，哪怕只是发一个愿我父母得度，这一切都远比形式上的拜祭更有真实利益。这就是慎终追远的佛教诠释。我们对先人的追思，其实是觉悟生命轮回的契机。我们站在祖先坟前，看着碑上的名字和出生死亡的年份，不禁心生叹息。他们也曾年少，也曾努力生活，也曾养育儿孙，如今却长眠黄土，一切随风。这时候我们便会想，终有一日我们也会被后人扫墓，成为另一个碑上的名字。那么在那一天到来之前，我们是否能为自己种下解脱的因？是否能借着对父母的思念，反观生命的无常，反省自己的习气，觉醒修行的心？这就是追远的深意。追的不只是亲人，更是生命本源的清净与觉性。远的不是时间，而是我们与解脱之间的距离。为亲人修行，其实是在度化自己。我们常说地藏菩萨的救亲精神令人动容，但如果我们静下心来思考，会发现他在度亲人时，也是在度自己。婆罗门女为母修行，最后成了地藏菩萨光目女为母布施，最终发愿度众生，成就无上菩提。我们呢？我们也能如是。每一次诵经，不只是回向亲人，更是净化自己的心灵；每一次布施，不只是积累功德，更是种下智慧的种子；每一次念佛，不只是祈愿对方的度，更是帮助自己摆脱轮回的恐惧。所以说，清明节的为亲修福，其实也正是在修自己的道业。自利与利他，从不是矛盾，而是合一的修行。佛法并不教我们只顾自己，也不让我们执着于他人痛苦，而是教我们圆满大悲与智慧。我们在清明节替父母诵经时，也在熄灭内心的嗔恨；我们在祭祖时发愿度一切幽冥众生，也是在扩展自己的胸怀。我们愿亲人得度，也愿众生解脱，这正是最圆满的自利利他。地藏菩萨不是只救自己的母亲，他以救亲为起点，发愿度尽一切苦众生。我们今天发心为先人修福，明天也可以发心为他人祈福，乃至生生世世度尽一切苦难生命。这条路不正是菩萨道吗？从地藏菩萨身上看到孝与悲的最高结合。我们常说孝顺是根本，而佛法中最伟大的孝，不是停留在世俗层面，而是提升到愿亲人出离轮回得证菩提的境界。地藏菩萨为母亲脱苦而发愿修道，最终成为幽冥教主，誓愿永不成佛，只为众生能先得度。我们是否也能从这份大孝中学习？当我们跪拜在佛前，不只是念愿父母安乐，而是发更深一层的愿，愿父母祖先不堕三途，得遇佛法，永离轮回。这就是佛法中的慎终追远，是我们对亲人最深的祝福，对生命最真的承担。当我们从清明节的扫墓与追思走向地藏愿行的实践，我们就会发现，这不只是一个节日，而是一条道路，一条连接生死、连接慈悲、连接智慧的修行之路。我们以孝心为起点，以愿力为舟，以佛法为光，穿越世俗的悲伤，走向菩提的觉醒。我们不是佛菩萨，但我们可以做地藏弟子。地藏菩萨说，未来世中有善男子善女人，闻我名号，念我愿力，行我所行，我即常随彼身，不令堕落恶道。这段话给了我们无比坚定的信心。我们或许业障深重，烦恼缠身，我们或许只是凡夫俗子，没有神通，没有境界，但只要我们愿意发心修行，愿意跟随地藏愿行去做一点点善事，说一句佛号，不是一点点清净，才发一个善念回向幽冥，地藏菩萨就会护持我们，我们也就在菩萨道上迈出了真实的一步。我们不是佛，但可以学佛；我们不是地藏，但可以成为他的弟子，在这个时代继续他的愿力，能改变命运悲心，能点燃希望。很多人觉得自己的命运被注定，觉得亲人已是无可改变，其实不然。
佛法告诉我们，业由心造，果随因转。只要我们发愿修善回向众生，就能慢慢转变命运。愿力越大，福德越大，悲心越真，感应越深。愿地藏精神不只是清明节的主题，而是我们一生的信念。清明节过去之后，我们是否还能继续修福，继续念佛，继续回向，继续发愿？地藏菩萨的愿是永不成佛，只为众生脱离地狱。而我们的一生是否也能把这种精神内化为自己的信仰？我们不必惊天动地，只要日日发愿，时时念佛，处处慈悲，就能让地藏精神薪火相传，在我们这个时代燃起新的光芒。清明是思念的节日，更是觉醒的节日，是慎终的提醒，更是修行的起点。我们在这个节日里，不只纪念亲人，更是为他们修行；不只缅怀死者，更是引导生者觉悟；不只感伤过往，更是铺就来生的光明。愿我们每一次念佛都能成为亲人离苦的桥梁，愿我们每一次发愿都能化作度众的舟楫，愿我们每一次回向都能普利幽冥众生，愿我们因地藏菩萨的愿点燃慈悲心，愿我们在人间行孝，在冥界度亲，愿我们今生发愿，来世同行，共证菩提，同登彼岸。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。